莎莉，莎莉刚刚的情况很凶险，好在现在已经平复了下来。怎么会这样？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抱歉，我们也不清楚，目前线索有限。不过，我想应该和寻找朝母坐标有关。莎莉操作烈阵子的时候，那烈阵子一定……他肯定知道当时发生了什么，只是现在……几乎是莎莉昏迷的同一时间，烈阵子也陷入了宕机状态。只有烈阵子恢复功能，我们才能得知当时的具体情形。难道我们现在什么也做不了吗？玉先生正在着手修复，一定很快就会有好结果的。也许吧。到底发生了什么事，莎莉？告诉我，你只是需要多睡一会儿，好不好？好好休息一阵，就没关系了。虽然我也希望是这样，但我们必须为其他可能性考虑好解决手段。不久前，帕洛蒂小姐急匆匆地离开了九域，应该是海加德那边的格索托斯也出现了同样的问题。这件事影响的不仅仅是莎莉和烈阵子，实际情况远比我们想象的要棘手。莎莉情况特殊，九域这边恐怕很难找到真正的症结。但不管怎样，我肯定会努力为莎莉想办法的。如今风暴暂息，明明可以好好享受这难得的平静。我还没带你们游览九域风景，品尝各种美食呢，所以莎莉一定会很快好起来。我们要这么约好了。我也一样，想为莎莉多做些什么，以及我有些事情想和你说，晚些时候你方便吗？我会在青龙集市等你。明姐。当然。那我们回头见。你现在一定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和朋友们商量。我也有些事情想请求玉先生，就晚点再来看望了。多谢两位的关心。莎莉，莎莉，米娅，林叶，你们怎么？我们来这边说吧。米娅现在肯定想和莎莉独处一会儿。我从西里那里拿到了莎莉的数据，已经交给玉先生了，希望他能帮上忙。莎莉的情况现在还不明朗，是吗？蓝他们正在调查。说起来，你们为什么会突然来九域？你应该能猜到，格索托斯异常沉默事件。果然格索托斯也……等等，格索托斯负责授权号鬼的原能反应堆，如果他出现异常，号鬼岂不是……不仅是号鬼，其他时空的幻塔原能反应堆也不例外。反应堆失控，后果毫无疑问是灾难性的。大灾变。我们是不会让那样的悲剧再度上演的，无论为此要付出多少代价。这是我此程来九域的目的之一，其二则是担心你们遇到了麻烦。没想到米娅的预感竟是现实吗？米娅的预感？嗯，近乎是格索托斯沉默的同一时间，米娅告诉我她有种非常糟糕的预感，她很怕你们出了什么意外，拜托我务必带她来九域这边。格索托斯沉默，也就是莎莉昏迷的时候，所以要立刻确认你们的情况，尽可能为你们做些什么才行。谢谢你带来了莎莉的数据，还有你的记忆备份，以防万一。尽管我很希望他们派不上用场，但看起来还是……不，我很感激，谢谢你的关心，米娅也是。关于米娅，我必须先说声抱歉。明明接受了你们的委托，在你们执行九域任务时要好好照顾米娅，可我还是擅自带她过来这边。啊，这当然没什么，你能带她来真是太好了。谨慎起见，你可以带她去检查检查。我记得九域这边也有专门负责质朴的机械师。嗯，我回头问问米娅感觉如何。不过
他现在一定不愿意离开莎莉身边吧。希望莎莉能赶快好起来，告诉我们事情的真相，否则我担心你们会被卷入更大的麻烦。更大的麻烦？这件事绝不是定位朝母坐标所需的算力过高导致格索托斯与列阵子崩溃这么简单。总部似乎认定是莎莉借机入侵格索托斯，很难预计他们要怎样处置元凶，但我想那帮家伙绝对不会错过这次机会，借机推波助澜后，最终呈现给我们的真相也肯定会偏离他的本貌吧。怎么会这样？那帮家伙是什么人？你觉得或者你想象中总部是什么样的？总部的人我只认识帕洛蒂小姐，一位认真负责推动原能发展的实干者。嗯，当期授权者。他与你们的埃文斯大人一样，都是支持继续发展原能研究以造福世界的原能派。与这些人相对立的则是主张以现有原能技术维持世界秩序谋求稳定的保守派。两方都因坚持自己的主张而不肯退让，这导致很多重要的决策都因无法达成一致而搁置。打破这一局面的是格索托斯授权新的反应堆。授权新的反应堆意味着新幻塔的启用，这对原能派来说算得上一场不小的胜利。而格索托斯沉没事件因授权新幻塔而起，那些保守派现在掌握了最好的把柄。难道莎莉就这样变成他们争斗的牺牲品了吗？对可能发生在莎莉身上的事我很抱歉，但总部的情形并不被我们的想法左右，因此我时常觉得我们在维拉能为大家做些正确的事实为幸运。维拉没有换塔，所以远离了两派的纷争吗？准确讲，维拉换塔满足运行的条件最终却没能启用，就是两派纷争的结果。为了莎莉我该做些什么？我又能做些什么呢？也别太过担心，那些只是我个人的顾虑，他们不一定真会采取对莎莉不利的行动。现在最重要的还是尽快唤醒莎莉，由她亲口告诉我们那时究竟发生了什么。我明白了，谢谢你告诉我这些。那我就先去玉先生那边协助处理浩鬼可能发生的异常了，保持联系，若有更多关于总部的消息我会第一时间转告。米娅，对不起把你一个人留在维拉那边那么久。不要道歉，米娅理解，你们是为了米娅的安全。可我们原本约定好一起接你的，而莎莉现在都是我没有照顾好她。谢谢。米娅不觉得这是你的错，无需自责，你已经很努力了，找到夏佐，改造后鬼，还有解决九域的灰域体危机，其中的辛苦米娅明白的。并且如果没有你一直陪着莎莉，莎莉现在的情况一定更危险，所以不要给自己太重的负担和压力。你难过，米娅也会难过。米娅想让你打起精神来，我们一起帮助莎莉。当然，米娅，我们一起。在玉先生调查事件起因的同时，我们能为莎莉做些什么呢？印象里，之前好像发生过类似的事。检索记录，莎莉曾陷入人格和意识深度休眠状态，在白金岛的克拉瑞尔博士的帮助下，莎莉被成功唤醒。那时候是夏佐在精神世界中找到了莎莉。米娅在来后鬼的路上见到了夏佐，也就是明警大人，他好像没有认出米娅，不过也可能是没看见米娅。是的，我们当时并没有和他说明一切，因为莎莉觉得等他自己回忆起来这些会比较好，贸然解释可能会给夏佐带来负担。我并不想违背莎莉的心意，可是现在
也觉得告诉夏佐会比较好。夏佐总是那么为莎莉着想，只要能帮到莎莉，他可以付出一切。知道了真相后，他肯定很感激。他能在莎莉最需要的时候和他在一起，莎莉也会理解的。请相信米娅。那我们走吧，米娅。正好他也有些话想和我们说。明白，米娅会努力记录、分析，以及米娅，欢迎回来。抱歉让你久等，这位是米娅。你好，明警大人。莎莉小姐曾说，希望我有机会能与米娅见面。我一直都期待着这一天。你好，米娅。只是现在莎莉小姐情况危急，我们就先略过寒暄，开门见山吧。一直以来，我有件事想找你和莎莉小姐确认。你和莎莉小姐，莎莉，一定认识我，是我的故人吧？夏佐，夏佐，是我的名字。果然，你们认识过去的我。莎莉的哥哥，我的朋友。我曾向米娅承诺过，我们要四个人一起回星岛。我们四家人，亚夏星岛避难所是我们的家。家人，朋友。绝不该忘记的重要之人，我却完全没有印象。对不起。别太自责，这也不是你的错。毕竟当时发生了很多很多。怎么样，有想起来些什么吗？就像在听其他人的故事，而不是我是亲历者。但我能隐约记起来的那些模糊的画面，似乎又能与之呼应。如果你没想起我们的事，又怎么会向我确认呢？凭借直觉这样不牢靠的东西，就像我仅有的混乱的记忆一样，无论是初次见面时的熟悉感，还是只要听到你们的声音就会感到莫名的安心。我相信你们和我的过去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继续与你们相处下去，我也能回忆起更多东西。若能找回那些记忆，也就知道你们，我究竟是谁了吧。这也是莎莉的愿望，她不希望在你没能想起来的时候告知一切，让你被过去和身份束缚，而是静静等待雨过天晴、拨云见日的那一天。米娅很高兴我们能在九域重逢，而且米娅认为那不是什么不牢靠的东西，而是家人彼此相连的羁绊，所以你一定可以想起我们来的，一定会。但现在，莎莉不能就这样等下去。告诉我，我能做些什么？莎莉现在的情形，可能和她赦免天使的身份有关，过去也曾有过类似的情况。我打算回亚夏向白鲸岛的克拉瑞尔博士求助。之前是你在虚拟世界中找到了失控的莎莉，这次莎莉可能也需要你的帮助。没问题，只要能救莎莉，我愿意做任何事。你真是一点都没变呢，夏佐。那九域这边的事要怎么办？我们可能会离开很久，我其实隐约有种不安的预感，这件事没那么容易结束。我们去见玉先生。嗨，打扰一下两位。和这位可爱的小小智仆，雅诺小姐，你肯定听说了吧？总部那边因格索托斯的事已经乱成一锅粥了。埃文斯大人急着请你回去，对此次事件展开问讯。但两位现在似乎有不得不完成之事。你要强行带我回海加德？请别紧张，我绝无阻碍你的意思。若两位成功唤醒了莎莉小姐，
埃文斯大人就能亲自询问当事人，了解事情的全貌，这样会更好一些吧。所以是想帮我吗？我只是觉得这是更好的处理方式。与莎莉小姐与海加德皆是，我会向博士打声招呼，帮助他完成准备工作。两位抵达白金岛时，就无需再向博士说明情况，第一时间唤醒莎莉。当然，唤醒结束后，埃文斯大人就会立刻向你们询问情况，如何？辛苦雅诺小姐，只是一介普通信使，努力尽到自己本分罢了。那么，回见。感谢雅诺小姐能够帮忙，我们这边也要加快速度，走吧。你们来了，很遗憾，列阵子仍未恢复功能。我们曾认为这是探测坐标结晶算力导致的崩溃，然而真实情况远比想象复杂。号轨虽然仍正常运作，但是列阵子的访问权限却一直处于异常。海加德总部会与我们合作解决本次事件，何时能水落石出，现在还无法下达定论。唯一可以肯定的是，莎莉小姐会是突破口，她的背景与经历能够给我们带来答案，想必这也是莎莉小姐现在饱受争议的原因。九玉会保证她得到公正的对待。我和夏佐正是为此事而来。哦，莎莉之前曾有过类似的遭遇，那是我们成功唤醒了她，这次可能也是，所以我们想回到亚夏再度进行唤醒实验，为此夏佐也需要。虽为异乡异客，你们为九域所做的不亚于任何一位九域人。你们的足迹踏遍九域四周，九域的一草一木都是两位付出的见证者，你们的奉献九域会永远铭记。如有能帮上两位的地方，机遇也将在所不辞。坎州事务由我处理，请你们接下来全神贯注投入于莎莉小姐的唤醒中。玉先生，无需心有愧疚，把它当作兑现我的诺言即可。您的关照我不胜感激，那我们就先告辞了。莎莉还在等我们，这就动身吧。你呀，其实不太明白那个诺言是什么。应该算一种交换，玉先生帮我寻找有关外界有关于我的线索，而作为交换，我需要为九域贡献自己的力量，也就是在坎州惠民浪潮来袭之时守住最前线。若我找到了我自己，则可以随时置身事外，依我的心意决定去留。但目睹惠民所导致的人们流离失所，家破人亡后，又如何轻易放下置身事外？所以玉先生才会主动提起约定，让你不必感到太重的负担。我已经下定决心，无论要付出多少代价，一定要救回莎莉。还有我和米娅，就像我曾承诺的那样，我们四个要一起回去。哟，有阵子没见了，小家伙。哎，你是不是瘦了点？根据测算，相比上次与弗兰茨先生见面时，执行者体重减轻2公斤，推测是过度忙碌导致的体重下降。执行者要注意身体，保证休息充足。小米亚这么关心你，你可要多听听他的。弗兰茨先生，你们的事情我已经听说了，让我重新自我介绍一下吧。我是弗兰茨，星岛和海加德间的事务接洽人，也是你父母的故人。我的父母？有机会我会向你解释的，但不是现在，过去的事情晚点再来解决。直入正题，克拉瑞尔博士正在进行唤醒实验的准备工作。那博士是不是又吩咐了什么要我们做的脏活累活？嗨，小克就是这脾气，这方面不劳你们费心，我和雅诺小姐会搞定。先是找到我告诉你们的情况，又是说服小克布置实验，给他跑东跑西，回头可得好好谢谢人家。经过初步评估，我们推测本次昏迷由莎莉人格意外陷入沉睡引起，
莎莉的人格记忆陷入沉睡，多半是贤者为莎莉植入的那个叫奈美西斯的家伙在趁机兴风作浪。不知他究竟做了什么，导致格索托斯和列阵子连锁宕机。还是老样子，夏佐在系统构建的虚拟环境中找到莎莉，小家伙负责护卫，防止发生意外。只有唤醒莎莉，我们才能对奈美西斯展开追踪。你们准备好了吗？尤其是你，夏佐。博士特别交代我要强调这件事。莎莉沉睡时，系统会演绎出莎莉精神世界的具象化呈现。那个世界会由莎莉珍藏的回忆组成。对她来说，是可以好好放松的休憩之处。来访者由于有着明确的自我认知，通常不会对那个世界产生扰动。但现在的你，对莎莉，对你自己，有多少了解？我。扰动？那会发生什么事？这可就很难说了。最大的可能是夏佐的精神世界与莎莉的连结在一起，导致混沌一片。稍有不慎，则可能迷失其中。那样，不仅帮不到莎莉，夏佐也会……难道没有更好的办法了吗？比如，让我去找回莎莉。我的心情和你一样，小家伙，但血缘决定了，夏佐是更契合的人选。我相信莎莉的哥哥，绝不会让莎莉失望。交给我。快去实验室那边吧，小克他还要给你调试设备。嗯。没想到这样的自我介绍还会有第二次，真是命运弄人。弗兰茨是夏佐和莎莉父母的故人啊，那是很长一段故事了。和夏佐初次见面的时候，他带着莎莉脱离艾达之子不久，勉强在星岛站稳脚跟，把小莎莉护在身后，狠狠瞪着我。明明自己也只是个十岁出头的小鬼头，那么锋利的眼神可不多见。因为弗兰茨是海加德的人吧？是啊，他绝不想再接触海加德或艾达之子的任意一方。我们对他来说，都是父母悲剧的始作俑者。就像你所知道的，随着时间过去，他逐渐放下了仇恨与执念，只求守护好莎莉平静的生活。这也就是你我认识的那位夏佐。可现在失去自我，连自己过去为什么而活着都不知道吗？弗兰茨。哎，你就当我年纪大了，难免多愁善感。说回莎莉的事，总部两派的争斗你应该已经了解了一些。那帮吃人不吐骨头的家伙，我原本希望你们离得越远越好，可现在这个情况，只能尽可能把握主动，别被他们牵着鼻子走。据我听到的风声，一些人的算盘已经打起来了。他们要对莎莉做什么？就算知道了，恐怕我也无能为力。我们无法阻止的是，总部的人要带走莎莉进行研究，寻找修复格索托斯的线索。具体的细节，晚些时候埃文斯大人和总部的帕洛蒂大人会详细说明。莎莉如果被交到他们的手上，处境就还不算太坏。可如果格索托斯的修复一直没有进展，莎莉落入那些人之手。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莎莉。弗兰茨，你又站在哪一边呢？我只是在做该做的事。谢谢你的支持，弗兰茨，一直以来都是。感谢的话，等到莎莉醒来再一起说吧。你也该去实验室做准备了。夏佐那边已经就位，随时可以开始唤醒实验。好，开始吧。这里就是莎莉的回忆，我好像来过这样的地方。不，是肯定。这里是我们的家。终于完成了。江江，由冰镇橘子汁与鲜榨柠檬汁调和成的莎莉特制版橘子汽水，等着瞧吧，哥哥，绝对会是你终生难忘的回忆。为了保险起见，我先尝尝看。好酸，好酸，酸味大爆！
爆炸！这回肯定能成功。要是这次还没成功，就只能证明哥哥的味蕾有异常人了。该不会哥哥真是味觉白痴吧？之前那么酸的都没反应，但哥哥做饭又很好吃。如果真尝不出味道，要怎么做饭呢？哎呀，不管了，一试便知。酸的东西，我好像有点印象。哎，软乎乎，也丑兮兮的，是小猫还是小熊？我之前好像说过我喜欢熊宝宝，原本只是随口一说，没想到哥哥记住了呀。哥哥手工的厉害程度，要是能分给审美一点就好了。哎，还好我的衣服都是赛琳姐姐给我买的。给你起什么名字呢？起什么名字呢？你要不就叫夏佐吧。好，以后生哥哥气的时候，我就拿你出气。对不起，莎莉，都是我不好。不过要是哥哥知道他叫夏佐的话，明年的生日礼物岂不是小熊莎莉？后年的话就是小熊米娅。我觉得还有很多别的好名字适合你。这个小熊原来很难看吗？该去外面看看了。莎莉，你又偷跑出去。哪有？嗯？你呀，你不是站在我这边的吗？怎么可以偷偷告诉他？米娅没有。不打自招。哎，哥哥你炸我。心虚才会上当。哥哥。也不是完全炸你，喏，罪证就在你背上粘着呢。这种草只有避难所外面才有，具体哪个位置不用我说了吧。多大人了，还和小孩子一样在草地上滚来滚去的。晒太阳很舒服嘛，情不自禁就下不为例。快去换身衣服，洗手来吃饭。莎莉，明明告诉过你，这里很危险。我只是想帮忙。帮忙？你只会给我添乱。没有可是。马上跟我回去，没有我的允许。我最讨厌你了。
哪怕今天你和女皇不和，你都执着于一个比过的机会。真相的契机，由你自己把握。这孩子可真是不听话，唤醒实验被中断了吗？出了什么事？如你所见，唤醒实验没能成功。莎莉，怎么会？那夏佐的情况怎么样？系统被关闭，链接者自然也脱离了虚拟环境，现在都还没醒，多半是平时太累了，多睡一会儿。精神链接会对链接者产生不小的负担，好好休息一阵就行，用不着担心。没别的疑问的话就请出吧，我还要整理实验数据。你也该好好想想接下来要怎么做。接下来要怎么做，找弗兰茨商量一下吧。等等，弗利嘉，白金岛不是你们爱达之子想来就来的地方。现在这个情况，斤斤计较没什么好处。你们究竟对莎莉做了什么？贤者大人的计划自然无可奉告，我只是保证他顺利实施罢了。奈美西斯失去控制，对你们来说也是相当棘手的事态。在这一点上，我们勉强算利益一致。因此姑且告诉你们接下来前进的方向，也就是位于海加德总部演算方舟的格索托斯。格索托斯沉没事件果然和莎莉有关吗？你们知道多少？莎莉、海加德，还有你们怎么会掌握我们的动态？我没有回答问题的义务，小朋友。无论你们究竟有什么阴谋，我都不会让他得逞。阴谋？说大话前先掂量掂量自己有没有那个实力。生命绝不局限于一种形式，我要说的只有这些。小家伙，你在哪儿？埃文斯大人和帕洛蒂大人已经到了，赶快回实验室，别让他们久等。我这就来。我整理了刚刚的实验数据，初步推测是莎莉潜藏的人格奈美西斯主动中断了我们的唤醒实验。夏佐在虚拟环境中看到的东西也能印证这一点。是的，那时我找到了莎莉，但突然间她变成了奈美西斯的模样，随后整个世界开始崩塌。他不想让莎莉顺利苏醒，主动介入了我们的实验。哦，你们没能压制艾达之子的产物，并放任其接触格索托斯，私自与艾达之子合作并酿成大祸，我也会好好追究。我可不记得当时的交易里有压制奈美西斯这一条。白金岛不是海加德，指责他人前麻烦考虑清楚。这是我们的疏忽，与博士无关，请继续。自上次实验后，她只是表现得安分而已。狡猾的小姑娘，
现在占据主导权的奈美西斯不愿意让莎莉醒来，再多的实验也是无用。我所能做的只有保证她的身体不会因此陷入失控状态，仅此而已。很感激你能帮到她，博士。哼，有你们这群海加德人挤着，实验室乌烟瘴气的，我要去透透气。我不关心你们接下来吵什么，只声明一点，实验设备如有任何损坏都要照价赔偿。日志报告指出，格索托斯与列阵子进行联合解译时，大量异常数据被传送至格索托斯网络，所有线索均指向莎莉，也就是赦免天使奈美西斯。也就是说，艾达之子蓄谋已久的攻击计划旨在破坏格索托斯，毁灭幻塔。必须弄清他的意图，修复格索托斯，阻止艾达之子进一步行动。我要带他回总部，这是命令。你们打算对莎莉做什么？海加德会尽力保证莎莉小姐的安全，请两位配合我们的工作。我凭什么相信你们？抱歉，这涉及幻塔与元能的重大机密，不便说明，也请谅解，但我们愿提出合作的意愿。未来你们的亲眼所见将证明我所言非虚，具体的方案由帕洛蒂小姐详细说明。我们打算从崩溃的格索托斯网络系统入手，修复格索托斯，格网系统支撑着格索托斯的运行，赋予它诸多功能，其中最标志的功能是控制与授权元能反应堆，而这些系统功能来源于格网系统的底层。轮值授权者通过人机回路连接格网底层，完成底层世界的编辑工作，达到格网系统功能更新迭代的目的。现在虽不知手段具体如何，但奈美西斯破坏了底层世界的运作逻辑，必须安排人员进入格网协助修复。帕洛蒂小姐的意思是让我们进入格网。人机回路会对连接者产生强烈的精神负荷，出于安全起见，只有通过筛选测试的连接者才能尝试连接格网。我提交了你们的身体测试报告，如果你们符合要求，我会尽快通知。希望你们能通过筛选。作为莎莉小姐最亲近的人，你们无疑是进入格网最合适的人选。进入格网后，我们要怎么做？我会协助你们找到修复格网的手段，而修复格网也意味着挫败奈美西斯的阴谋。过程中，你们不可避免地会遇到他。在不损害海加德利益的情况下，该怎么做，由你们自行决定。我接受你的条件。执行者。我当然也是。很高兴与你们能达成一致。那我们便不打扰博士了。先告辞了。不送。格索托斯网络啊。弗兰茨先生是有什么建议吗？格索托斯那块我不算熟，谈不上建议，只是听说格索托斯网络的表层世界，也就是你们可能会去的地方，是底层世界的反应。底层已经是一团乱，作为体现的表层会如何？他们呢，都是老样子。你们多保重，只要能救莎莉，那都不算什么。这件事也急不来，总部的消息传来前，我们就只能耐心等待了。但我们不能只是干等着。弗兰茨先生，我想从你这儿了解更多有关我和莎莉过去的事，因为博士刚刚的实验，我其实已经想起了些事情。莎莉的异化发生在这里的上一次实验，还有那台失控的时空引擎。你终于想起我们来了吗？是的，执行者。这一路来，谢谢你，谢谢你能一直陪着莎莉，支持着她，保护着她。我是个失职的哥哥，但我很感激她身边始终有你。把我们全都忘光光，是够失职的。好了好了，你想起来就好。一直想不起来，莎莉可是会伤心的。我们接下来该怎么计划？
夏佐就跟我一起行动，我们看看能不能帮你想起更多东西。米娅还是跟着小家伙，你们肯定也有想调查的事。分头行动，积极共享信息，在前往总部前，我们掌握的情报越多越好。为了沙莉，为了找回沙莉，我们一起。